大家好，2770220，然后一首我师哥为我师父月儿写的另类，送给老姐们，希望大家转发评论666支持一下，抱拳的没毛病。他的一句卧槽让多少人都惊叫，他的一次微笑让多少人能忘掉，他一直都敢拼，他没有忘记初心，三年如同一日，他竟然走到如今。他没有过放荡，他也不曾遗忘，多少艰辛多少难过，受过多少重创，他的每一句话都是那么惊讶，他的每个声音都是充满牵挂。是否有个微笑让你为他心跳，是否有个声音走进你的真心，是否有种陪伴从来不觉得泛滥，是否有一个人让你不会遗憾。记得那次流泪让多少人都心碎，陪在他的身边从来都不感觉会累。他就是个女人拼了丢了灵魂，敢爱敢恨，这他妈才是国民的女神。他的2177从此无人敢欺，他的努力他的付出从此天下第一。他的大哥很多，但他从来不作，感谢所有大哥带我师父走向传说。他用他的平凡给了这么多年，似乎早已忘了自己仍是那个红颜。这一生你为谁等待，谁来夺魁，其实他也很想真真正正爱一回。这是你的荣耀，我们为你咆哮，请再跟我喊了一次我操。